好，欢迎收看 Nelly 的包包分享视频。今天这一期要跟大家聊的这个牌子呢，应该是比较小众的，而且应该大家在很多就是所谓的小众的设计师的一些，比如说大家做的一些清单呐、然后推荐啊，里面都会常常看到这个牌子。它名字叫做 Manuel Atelier。大概是怎么念 ？Manuel Atelier， 它是一个来自土耳其的一个设计师品牌，比较少哈。就土耳其好像在我们印象中没有其他的特别有名的时尚品牌了，这个应该算是一个。它的品牌是应该算是2014年这个牌子才成立的，但是呢，这个创始人他大概在这之前有50年左右的，就是皮革制作啊这些的经验，然后现在的这个品牌是他的两个女儿在打理，所以我觉得可能就是时尚度和时髦度也是跟这个他把这个品牌交给他女儿来打理关系的哈。然后呢，我手上的这款是来自这个品牌最红的经典款，叫做Pristine， 然后它的意思就是原始的这个意思，所以我觉得就是他们的这个品牌所推崇的这个感觉，就是以皮革最原始最本真的这个面貌来展现它的美。那这一款呢是 mini size 的黑色，它的这个一共是有3个 size， 然后一个是正常的，就是 regular 的 size， 然后我手上这个是 mini 的 size， 还有一个更小的 size 是应该是 nano 还是 micro 我忘了，然后它的肩带是就是链条的了，就跟这个款式是不太一样的，这个款的肩带是皮革的这样子。 OK， 然后这个包呢，我相信应该大家是在很多时尚博主微博啊或者一些街拍啊当中见过。他一开始走红应该真的是多亏了Eva Chen， 他在 Instagram 上面po 了好几张他们家的这个包的照片，然后就是一炮而红，然后有一段时间就特别火，火到就是可能都买不到它。我是在伦敦的这个 Selfridges 百货买到的，然后我查了一下，好像是说 Selfridges 的一个买手是把他们这个品牌的全球代理权给买下来了，所以 Selfridges 是有货源的，然后其他的地方应该是可能就是电商会多一点吧，大家可能去海淘网站上面看可能会有货，然后伦敦的这边的话就可以去那个 Selfridge 看，可以看到实物这样子。刚刚也说到他们就是创始人有50年左右的这个皮革制作的经验嘛，所以他们家的这个品牌啊是除了就是标榜非常时髦新鲜的设计以外呢，它也是非常注重这个皮革的质量的，这个皮革是防水的。然后呢，我也做了一下功课，发现就是大家也可以看到他们家这个 logo 啊蛮特别的，有一点像一把伞，也有一点像一个就是船的那个锚嘛。然后是因为他们最早成立这个品牌以后，好像是在一个很有名的一个雨伞品牌旗下的，然后一年以后才独立出来，所以我觉得他们家这个 logo 可能跟他们最早创立的时候跟这个雨伞的这个品牌在一起是有原因，然后他们这个皮革的这个涂层的防水这个工艺啊应该也是跟这个有关系的哈。然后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包包的包型。包型来说呢，可以看到是四四方方一个，算一个长方形，但是是长比宽长一点的，就是竖着的一个长方形。可以看到它比较有特色的是有这样一个几个折角的这个设计，就是感觉这个包啊手工制作的痕迹是非常明显的，所以它叫做pristine， 就是原始这个意思嘛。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四角是有一个这样包边包角的这种感觉，然后包身外部是没有做任何的侧带的。然后打开以后呢，可以看到它上面就是整个是这样的一个盖子，然后打开以后呢，里面是有肩带，然后包身的后边是有一个拉链的侧带，然后其他就没有做任何的带子和空间的区隔了。然后包身的内衬是帆布的，包盖的内衬是这种翻毛皮鸡皮的，质感还是蛮不错的。容量的话呢，我们还是来试一下看长款的钱包能不能放，
还是拿我这个钱包，大家可以看到它横过来是放不下的，然后竖过来也有一点难度，这个盖子就有一点盖不上了。所以如果你的钱包是像我这个这么大的一个长款钱包的话呢，是不太能放下的。那如果再稍小一点，是一个 LV 的这个豆豆钱包的话呢，我们再来试一下，横放也是放不下的，竖过来放的话是正正好好，包盖可以盖上不影响啊。所以就是如果是你考虑买这个包的话呢，你的钱包如果是短，比这个豆豆 LV 的这个豆豆钱包短的话，那是可以没有问题可以放进去的。因为它这个包型也是比较有型的嘛，就是硬挺的这种包型，所以呢你也不能给它就是放很多东西，给它撑得很大，一是放不下，二是撑变形了盖子盖不上，而且也不好看。所以呢基本上就是它的容量就是你能看到的这样一个长乘以宽这样一个体积。像这个包它的走红，我觉得就跟像之前像 Mansell Gabriel 那个水桶包走红，就是道理呢其实是差不太多的，就是越来越多的一些时尚人士他们在用了很多大牌以后，就是大牌的撞包率相对来说就会比较高一点，而且大牌就是大家来来去去看多了以后都难免会产生一些审美的疲劳，就是很喜欢去发掘或者挖掘一些比较新鲜的设计师品牌，就是他可能还没有这么泛滥，然后呢它虽然没有那么高的知名度，但是它的包包的一个设计和它的这个质感也是非常可以拿得出手的。所以就是说也蛮多时尚博主也好啊，或者一些时尚界的人士也好啊，这也是他们来体现自己品味的一种方式。当然作为我们普通人来说呢，我们可能更多的还是会跟在这些特别走在特别时尚前沿的人的后面去看，然后去选择什么东西是你喜欢的，什么东西是符合你自己的风格的。因为这些设计师品牌，特别是像 Mansell Gabriel 像这个牌子，他们的价位相对一些一线大牌来说也是比较能够接受的，而它的质量呢也是比较有保证的，同时呢它的设计方面又会有一些不同于大牌的那种新鲜感，或者它的这个审美的趋向跟一些大牌又不太一样。我觉得就是其实选包的话更重要的还是去选符合你自己的审美，然后符合你自己的这个预算范围，然后让你自己在使用的时候觉得更加得心应手的这种包包，我会觉得是更加推荐的。然后除了这个就是这个是经典的黑色嘛，大家也可以看到它的包身啊包盖啊是有两个部分，所以也可以做很多拼色啊撞色的这样的一个尝试。所以呢我今天手上还有一款拼色也一起拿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拼色我觉得是做的比较大胆，但是又非常的柔美的一个拼色。它的盖子是这个浅粉色的，然后包身是这个薄荷绿，但是它是属于带一点灰度的，算是薄荷绿，但是它不是这么亮的那种薄荷绿。它这个粉色和这个薄荷绿呢又都是带了一点灰度在里面，所以呢它不会让人觉得是视觉上面觉得非常难受非常不舒服的那种感觉，反而呢都是这种带一点雾雾的带一点这种浅浅的这种感觉，反而会让人觉得非常的鲜嫩，然后又非常的青春洋溢，感觉很新鲜很舒服的一种配色。所以我觉得如果黑色的包包见多了的话也是可以考虑，像因为它的价位不高嘛，所以就是你可以去尝试更加就是你比如说在选大牌的时候，比如你买个 LV 的包，然后你买一个颜色比较大胆的，你会觉得可能过了几年就不想要了，会更加倾向于去选择更安全的，比如说黑色啊灰色啊红色这样的颜色。但是像这种设计师品牌你本来就是觉得它是一个比较标新立异的，跟就是大家的选择是不同方向的一个风格，那我就会建议大家可以去选择可以去尝试这样比较特别的一个配色。OK， 现在我把这两款都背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吧。首先是黑色，然后它这个肩带也是可以调节长度的，因为这个新的包着我就会把它拆开了。首先是可以这样单肩背，当然黑色就是万能百搭，这个是
毫无疑义的，像我今天就简单穿一个白毛衣，然后一条蓝色的牛仔裤，其实搭一个黑色的也是挺好看的。我觉得它的风格其实是比较年轻的，我觉得是蛮适合学生啊，或者是就是刚刚步入社会时间不长，可能其实一下子就去用到大牌的话，我觉得跟你的一些就是生活经验啊，然后阅历啊，其实也不太相符，就是更多的你可以去挖掘一些像这样的一些设计师的品牌。当然你可能会觉得像设计师品牌的包包它不保值，这个东西就是说我觉得哈，买包包当然了，有的人他会把它当成一种投资，当然更多的在于一是它的功能性，就是你出门可以帮你带东西，二还是在它的这个就是它的美观性，它毕竟还是一个消耗品啊，你不能说完全去把它当做一个投资的这个概念去考虑。你真的投资的话，那也就是像只有爱马仕啊，然后像 Chanel 那种级别， LV 这种级别，而且也是得限量，然后比如说非常特别，然后这种才可能有很高的这个收藏价值。而且一旦你使用过以后，它的多多少少会留下一些使用痕迹，它还是会影响它的就是所谓的这个保值。我觉得这个在这边就不多说了，这个 size 对我来说是正好，背起来不会觉得大，然后容量也比较 OK。然后这款就是纯黑色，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皮革是非常有光泽的，也就是他们所说的是有这个防水功能的。然后这个拼色我刚漏说它的这个部分啊，包身的这个部分它是有一点这种绒面皮的，它没有到完全的这种鸡皮，它只是有一点绒面的这种感觉，所以它其实也是不但拼色，还是拼了不同的这个皮革的材质的感觉，就是感觉包包的层次会更多一点。其实像白毛衣和牛仔裤，它本身就是一个万能百搭的打扮，就是我们常常在搭配的时候，有的人觉得说包想要找一个百搭的包，就是最好能搭所有的衣服，但是我觉得有时候你可以反过来考虑，就比如说你有一些比较基本的衣服，比如白毛衣牛仔裤，它也不一定就是说完全没有设计感，它也可以有设计感，但是颜色方面它就是非常基本的一个配色，那你去搭一些比较特别颜色的包包也会是比较好看的。所以说除了从包是百搭的这个角度出发，我觉得你也可以在衣柜里备一些比较百搭的就是造型，就比如说白毛衣牛仔裤，那你搭任何包都是可以。如果这样反过来思考以后呢，你就会发现其实你也不需要买每一个包包都是百搭的。这两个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来自土耳其的这个设计师品牌 Manuel Atelier他们家最经典的这款叫做 Pristine 的包包，我手上这个 size 是 mini size， 就是三个大小里面中间的这个尺寸。然后我刚刚也说了很多，我觉得适合一些什么样的人群啊，然后你其实在选择颜色啊，选择包型上面，我会给大家一些什么样的意见。如果大家喜欢看这一类就是设计师品牌的话呢，也欢迎大家留言告诉我，我也尽量去挖掘一些比较小众啊，比较没有那么泛滥，然后性价比比较高，价位不是这么贵的一些包包来给大家做推荐。今天包包分享的时间就到这里啊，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就请点一下我的视频或转发分享我的视频，记得订阅我在优酷或者 YouTube 的视频频道，这样一有更新的话你就可以收到提醒啦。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咯，拜拜。